收拾出来16包衣服，我妈126斤竟然也能穿上。她说了，扔了怪白瞎的，还不如送给有需要的人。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和我一样的，衣柜里总有那么几件买完一次没穿过，甚至吊牌还没拆的衣服。就这件衣服啊，我都买3年了，一次没穿过。我是没舍得断，也不舍得扔，但又觉得穿上也不太符合我现在的气质了呢，愁人不？那咋还有说，我以前是干服装店的呢，这都是我卖剩下的。你说你那都啥眼光啊，就这玩意儿我卖你买呀。这一套是我当年在直播间跟风买的，一次没穿过，嘎嘎新的。你们有没有跟我一样的买回来一次没穿过的？就牙小米了。还有姐妹说了，留着吧，再过2年你姑娘就能穿了。我这点衣服还成传家宝了呢。妈，这都小了。那小了都没穿过呀。这个好看吗？好看。这个穿过一回好像是。也有姐妹说让我捐给贫困山区，还有更狠的啊，说今年挺困难的。一年也买不上一次衣服的。天天穿起球的都说不闲乎，他出邮费全包了。我一看这都爽快人啊，我就得意这样式的。哎呦我天，你把这套衣服穿上了啊？不热吗？这是冬天穿的，加绒的。在屋里冷，屋里冷。这套你穿还行哈，对，这套衣服是配这个羽绒马甲穿的，那一穿上年轻好几岁呀，不看脸以为小姑娘。这位呢是我的妈妈，她说了，扔了怪白瞎的，还不如送给有需要的人。她也挑了几件她能穿的。这个裤子能穿，这个是买的跟黄裤子是一套的呀，小黄鸭吗？这个也能穿是吧？没穿。咱也不知道啊，是不是他们那个年代的人都这样，过苦日子过怕了，啥都不舍得扔了。都快60了还捡我的衣服穿，他126斤愣是把我这几件90来斤穿的衣服给套上了。多收一下，瞅着你买的这个裤子都这么瘦，紫了还都挺好的，扔了怪白瞎的，有需要的就赶快就送人吧。这件衣服都这么瘦，你以前说80来斤买的，反正有需要的不都送人了。